我们今天的主题是平甩防疫，强健生命。我想这段期间呢，大家都发现，不管你有学历再高，这个财力再雄厚，最重要的是你一定要有免疫力。所以呢，为了让大家呢，即使是在居家的时候呢，也能够有一个强化自己免疫的方式，我们今天特别举办了首度的线上直播。我是张丽雪，今天的主讲人。我跟着李峰山师父有24年的时间。为什么会来跟着李峰山师父发心当义工来做平甩传爱的工作？当然是因为在24年前，我的健康出了非常大的问题。透过练平甩，透过跟着李峰山师父做公益、做修行，改变了我的生命。倾听是我们师父最大的本事。师父说，请听内在的声音，请听人们的需要，请听自然的包容，创造属于大家的幸福生活。这也就是李峰山师父创办梅门最主要的一个目的。我们希望能够创造属于大家您跟我的幸福生活。亚健康是什么？就是慢性疲劳症啊，它呢是在健康跟生病中间的临界点，我们还没有重大疾病产生，但是就是在那临门一脚的关键时刻啊，通常30岁到60岁的上班族，全球的人口只有5%是真正我们称之为健康人，无病无痛，非常健康的。20%的人是真正生病需要医药的，确实有病症的人，但是75%可能就是您，可能就是我，像我们这样子的人就是属于亚健康的族群，就是在临界点。所以我们在临界点，我们必须要做什么来让我们的健康有所改善呢？第一个步骤，勤劳运动。所以这个也是我们今天来这里的一个主要用意，让大家有个运动的方法。第二个，美好心情。那李峰山师父告诉大家，美好心情的第一步就是面带微笑。太好了，现在马上大家都笑了，是不是就心情就很好了。第三个就是要健康饮食。古人说病从口入，所以我们如果吃到不健康的东西，自然就会不健康。所以至于饮食的部分，也是健康非常重要的一个课题，我们在之后的这个讲座里面也希望有机会来跟大家一起分享饮食的部分。多喝好水。水分为什么很重要？因为我们身体有70%都是水所组成的，所以如果您喝的是好水，那真是太开心了，70%的你都是好的哦。第五点就是要常晒太阳，这个大家都知道的。那个北欧许多的国家，他们没有办法晒太阳，都常常会得忧郁症，所以晒太阳也是健康很重要的一点。第六个，少看手机。如果说手机呢是我们工作的必须，已经无可避免呢，那么起码有一件事情呢提醒您一定要做到，就是睡觉的时候不要把手机放在头的旁边。因为你如果把手机放在头的旁边，就好像把你的头放在微波炉一个晚上，你想想看那是什么样一个情形。所以拜托拜托啊，晚上睡觉起码不用再看手机了好吗？第七个啊，就是要有规律的作息。如果你很难规律呢，那么起码您可以怎么样，规律的来练功。所以李峰山师父问问自己，就是有没有一种简单的运动，不论什么人，不论什么年纪，都能够受益，而且哦，最重要是这一点，让人不会好逸恶劳，可以长长久久的练下去。什么意思？就是不管你再怎么懒，你会觉得，哎呀，我学了这一招，我如果不练的话，是太对不起自己了。所以这到底是哪一招呢？来自我们中国老祖宗的气的概念，中医的理论说百病皆因气逆，所以气呢是我开启生命能量的关键。古时候的人呢练的叫导引术，导引术就是借由一些身体的动作呢来引导你的呼吸，引导你的气机来为你身体工作。那么李峰山师父对气功的定义是什么呢？气就是呼吸，功就是锻炼，锻炼就是需要时间来练习它，所以气功就是在呼吸上面下功夫。师父就想，这么多的运动里面，就生出了这个最简单的平甩功。平甩，
它是更进一步的运动。为什么？第一个，它不分男女老少都可以甩，老人家可以甩，小朋友可以甩，而且它是随时随地到处都可以甩，你走到哪都可以甩。而且最重要的这一点就是它是全身上下里外皆松。李凤山师父这个平甩运动，当你在运动的过程里面透过规律的运作，它也让你的五脏六腑很轻松。所以这个是平甩运动非常独特之处。平甩它就是能够快速有效提升免疫的一个运动。当你练这个运动第一个十分钟的时候呢，它会启动一个良好的气的循环。第二个十分钟的时候呢，气就会进入到你身体有毛病的部位啊，就是有状况的地方，塞住的地方。到第三个十分钟的时候呢，它就会强化你的自愈系统啊，把你这身体的修复能力提升起来。我们的目的是希望呢，只要多一个人平甩，就少一个人生病。只要您好好的去锻炼，事实上您可以摆脱对药物的依赖，您可以让你自己永保健康。李凤山师父希望每一个人都来练平甩，目标就是要让平甩跑得比病毒快。希望呢这一招太有效，您练了不练会可惜的这个运动能够一传十十传百，以至于我们将来在碰到任何像这个新冠病毒等等的状况的时候，每一个人都有保护自己的一个方法。平甩防疫，全球健康，大家一起来，让我们的公益可以长长久久的一直做下去。接下来呢，我们就要开始来跟大家一起分享怎么样来练这个平甩功。我们先请我们的教练来，李欢婷师姐已经练功18年了啊，练功对她的好处就是，您看她看起来还是18岁。李凤山师傅的平甩功跟一般坊间的甩手运动不太一样，他强调的是平这个字。所以第一个呢，您的双脚要平行啊，跟铁轨一样，来，双脚平行与肩同宽啊。那站定之后呢，就将双手平举到胸前，平行手平行脚，保持水平，手指头轻松的舒张开来，完全不要用力，然后怎么样，面带微笑，心平气和。平甩这个运动就像刚刚我所讲的，非常的简单，总共只有5个节拍。我们来看看这5个节拍怎么去做呢？来，走，1、2、3、4、5。哦，有没有注意到，每到第5下，当他手往后一甩的时候，他蹲下去，轻松的怎么样？对，轻松的弹2次。仔细看哦，是弹2次，五，有没有看？对对，轻松的弹2次。好，好，有看清楚了。好，来，慢慢停下来。来，我们侧面让大家看一下，侧面，对，好，走，1、2、3、4、5，很好，有没有看到第5下轻松的弹2下？好，来，我们把动作慢慢停下来。好，来，这个运动呢非常的单纯，对不对？只有5个节拍。那我们先来练习那个弹2下。好，所以我们先大家请起立，对，很好。然后呢，我们就双脚平行，与肩同宽。好，注意哦，与肩同宽哦，不要太宽，就跟与肩同宽就可以了。那我们先微微屈膝，微微屈膝。好，那当我说走的时候，你就这样，咚咚，弹2下，性能哎哦，弹2下就可以了，不要太多下哦。来，微微屈膝，来，一本气，走，咚咚。好，再一遍，来，走，咚咚，再一遍，走，咚咚，注意哦，咚咚，不是咚咚，也不是咚咚咚咚咚，也没有哦。来，我们再来一遍哦，2下，好，来，微微屈膝，走，咚咚，哎，各位请注意，您的手放松就好了，不用这样，很紧张，很紧张，不用。轻松啊，你的手就很轻松就可以了。好，来，再来一遍，走，对对，很好，再一遍，2下而已哦，再一遍，走，对对，很好，对对。好，来，现在我们把手跟脚搭配起来，往后一甩的时候，对对，弹回来哦。好，来，预备，来看仔细咯，来，走，
对对，再一次哦，走，对对，配合，好，来，预备起，走，配合，很好，走，对对，好，非常好。那我们现在再来练习一下，一二三四五，好，好，来，预备，好，来哦，预备起，一二三四五，再来一次，一二三四，对对，再一次，一二三四，弹两下，再一次，一二三四，弹两下 ，OK， 好，来，慢慢停下来。Very good， 很棒很棒哈。所以你有没有发现，每到第五下的时候，我们要稍微放慢一下速度哈。好，那接下来我们就要来做正式的练习咯，您准备好了吗？好，那在练习之前，如果可以的话呢，您可以先准备一杯温开水，或者一瓶室温的矿泉水，请不要喝冰水啊，因为我们这个练气会让身体里面五脏六腑都非常的温暖，所以请你准备水在旁边啊，以备这个随时补充水分哈。待会儿我们开始进行之后啊，会先请大家站定放松，然后我们就会开始放一二三四五的节拍，您记得手要甩在节拍点上。就听到声音的时候把手甩下来。好，那我们双脚平行，低头看一看有没有像铁轨一样两条直线呢？与肩同宽，不要太宽，跟肩膀一样宽就可以了。好，请大家先把眼睛闭起来。我们在每一次锻炼之前，先把眼睛闭上，全身放松，身体从头到脚去感受，哪里觉得紧绷就把哪里再放松一点，每个细节每个环扣尽情的去放轻松，尤其是我们的肩膀，肩膀最容易紧张，我们让肩膀放松一下，手指头也可以放松，不用握拳，让指头舒张开来。站定之后，调整你的呼吸，慢慢吸气，慢慢吐气，心情保持轻松。所有的事情，我们暂且把它丢开，在现在，在此时，在当下，您就是专心的来对待自己的身体。好，那我们现在把眼睛张开，来，双手平举到胸前，待会儿您听到一二三四五的时候，记得把手甩在节拍上。好，来，预备起，开始。一，那有朋友现在就问了，就说如果他的脚膝盖不好怎么办呢？膝盖不好也能练平甩吗？当然没问题了，记得李凤山师傅的平甩功人人可练，怎么练？来，我们现在为大家示范一下。三、四、您呢就是拿一张椅子，二，椅子不要太宽，就一样跟肩膀一样宽，五，那您呢就这样坐下来，二，一样双脚平行与肩同宽，四，手一样举到胸前，然后就是这样，你看，二，三，四，有没有很简单？五，对，所以当我们坐着的时候，二，第五下呢它就不用再蹲了，四，就是直接五，对，直接这样子的练习，你看清楚吗？当然手三，手不要甩成这样，四，啊，记得手一样是平的，平行，对，三，很好，然后甩着甩着呢也不要怎样，越甩越高，越甩越高，二，这样也是不行的，哦，要这样，四，对，五，哦，还有有没有面带微笑？对，看一下，哎，有非常美丽的微笑，啊，面带微笑，一微笑就放松了哈。一、二、三、四、五，很好，对，大家越来越进入状况喽。三、四，对，非常好。一、二、三、四。
对，五，记得这个手指头，手指头不要卷起来，对，不要卷起来，哦，也不要这样，不需要，不需要这样子，啊，也不要这样甩到卷起来，四，竖直，竖直，对，很好，竖直，二，把手指头竖直。你看哦，一直都保持水平，水平状态，身体中正平衡啊，我们的内在自然就中正平衡啊，就可以把内在的能量甩出来。仔细看，五，对，很好，二，很轻松，四，平甩，五，它是一个里外接松的运动。有没有发现？对，所以你的五脏六腑会跟着一起做运动哦，非常好。所以很安静的，很安心的，就这样甩，就能够天天保持健康。我们能够透过锻炼把平衡练出来，还可以把体内的毒气排出去哦。对，很好，大家都越甩越好了，越来越进入状况，越甩越轻松，有没有？越甩越畅通，对，很好。看哦，站着甩，四，很好，保持心情愉快，二，三，四，五，很好，全身放松，二，三，四，一通百通，一，二，越来越进入状况咯。五，一，二，三，很好，四，五，一，二，三，四，五，全身放松，一，二，三，四，五，呼吸一条匀，二，三，四，五，一，二，三，四，五，一，二，三，很好，四，越来越集中咯，一，二，三，四，仔细的听节拍，一，二，三，四，五，跟上节奏，一，甩在节拍点上，三，四，五，一，每天动一动，身体更健康，三，四，五，一，二，放松的呼吸哦，三，四，五，一，很好，二，三，四，五，一，身体越来越放松，三，四，五，一，二，甩出美好的能量，四，五，一，二，三，四，很好，一，二，三，四，五，一，二，三，四，对，手指头舒张开来哦，不要卷起来，二，三，四，保持轻松，没有压力，二，三，四，五，一，二，甩出你的弹性，四，五，一，每天甩一甩，每天气场能量就更好了，五，一，二，三，四，五，很好，一，二，三，四，不要忘了面带微笑哦，一，微笑可以帮助你身体放松，四，五，一，太好了，二，
三四五，一二三四，越甩越畅通。五一二三，有脚踏实地的感觉哦。五一二三四五，一二三四，光是甩手都可以让我们甩到心平气和。三四五，好，来，我们慢慢的把动作停下来，很好，来，把眼睛闭起来，全身放松，慢慢吸气，慢慢吐气。我们刚刚练了一个回合的平甩，全身的气非常的顺畅，要顺着这个顺畅的感觉去享受身体的放松，享受呼吸的稳定，享受在规律中自我控制的喜悦。慢慢吸气，慢慢吐气，尽情的放松。好，非常好。来，我们把眼睛慢慢张开，来，双脚动一动。我们每次啊做完这个平甩运动之后呢，我们都会表达我们的感谢跟感恩，所以每次练完功之后，我们都会做一个顶礼的仪式哦。那我们一手握拳，然后一手呢把它包起来，我们会谢谢师父。记得我们练功完毕就是喝一杯温开水。我们希望从今天开始，我们帮自己立定一个目标，所谓的百日锻炼，来，百日筑基，透过100天的锻炼，每一天我们平甩30分钟，连续练习100天，如此不间断。所以它必须是连续100天给自己的一个期许，只要你停掉一天呢，我们就从头开始。如果你真的能够发下心愿呢，为了自己的健康，为了家人的幸福，我每天来练平甩练100天，您未来的生命肯定就是大大的改观。所以为了帮助大家呢能够有更好的机会，能够对这个功法更深入呢，我们配合新北市政府的动健康，所以台湾的这个民众有福啦啊，我们有4堂养生气功的基础课程，会带着大家来练习呼吸技巧，然后带着大家来促进身体健康，舒缓你的压力，提升你的免疫系统。所以您只要在6月30号之前报名，这个课程完全免费，他上课的地点在五股国道路3段22号，所以你有任何的讯息可以打电话到02-2271-0555来询问。那生活的养生其实是面面俱到的，我们今天呢是第一步，先为大家介绍这个运动平甩啊，那希望大家回去之后呢能够开始的来锻炼它。一个人要健康，除了锻炼，还包括他吃的东西，包括他怎么喝水，包括他的生命态度啊，生活的规律等等，这种种生活的养生有许多的细节，我们希望未来的讲座呢我们都能够一一的来跟大家分享，所以请大家呢密切关注。所以如果您对于我们今天的直播呢有任何的建议，有任何的改善地方，或者呢给我们鼓励啊，或者您这个练功有任何的体证，有任何的心得，都可以上来跟我们的分享。我们希望借我们今天的分享，我们能够让更多的人受惠。好，那今天在这里告一段落，谢谢大家，我们下回再见。